关注 LKG 获取正向力，我是蒋振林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一台 iPhone XS Max 的微算力啊。这个机器呢为重摔啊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屏幕呢已经完全碎裂，然后边框啊也稍微有一点弯啊，有一点变形了。那目前的状态呢是没基带啊，就这个故障。那如果基带不工作的话呢，整个射频部分呢都不会工作，也不能打电话了啊。当然 WiFi 是可以的，因为 WiFi 是不受基带来控制的。拆机之前呢，还是一样，我们先来分析一下有哪些情况会导致没有基带。对于 iPhone X 以上的双层主板来说呢，摔的话中层是最容易虚焊的，所以首先考虑的就是中层虚焊断线，导致上层主板的 CPU 无法控制下层的基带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基带电源损坏或者虚焊，不能正常的给基带供电。第三呢，就是基带的旁路出现短路情况。第四就是基带本身虚焊或损坏。拆除主板以后呢，可以明显看到这个主板有一点变形啊，折弯，我直接给大家看一下，看到吗？啊，这样吧，我们显微镜下面看一下，更明显一些。我们稍微轻轻折一下啊，可以看到下面，你看没？啊，已经有掀起来的感觉啊。那目前这个状态呢已经确定是下层板断裂导致的没有基带啊，因为这个基带是在下层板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先分层，然后呢把基带搬到一张好的板底上，我们再夹起来测试一下。好，我们把这个海绵给它先拿掉。140度，大概2分钟左右啊，我们等一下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，差不多了，我们先把这个纸给它端开，然后呢轻轻的拧一下。 OK， 哇，这个很完美啊。哦，还可以啊，还可以，我们显微镜下面看一下。哦，上层板很漂亮啊，没有掉点啊，很完美。我们看下层板啊，下层板里面也没有那种什么痕迹啊，还可以，点也是没有掉，就这个角落，刚才看到这个角落有一点点崩裂了啊，有一点断，是吧？那接下来这样，我们先测一下这一条就是断裂的这个位置，看看断的点多不多。如果很多的话呢，我们就选择扳板；如果不多，我们选择飞线来解决啊。因为，这个板底还是挺贵的，是吧？能省一点啊，我们就省一点。那我们先测一下，好吧？我们直接测这个基带的点就行哈，因为这边就这个，来，没有反应哈，看到吗？没有任何反应，其他点。啊，其他点是有反应的，因为现在呢在这个区域就只有这个点是管这个基带的啊，是一个基带的复位信号，其他的点呢都是正常的。问 WiFi， 因为刚才我们测试 WiFi 也是比较正常的。那你怀疑如果下面有不稳定的话，你可以这样啊，教你们一个方法啊，这个也比较简单，你可以把它稍微这样折过来，看到吗？折一点，然后再去测量阻值，如果折过来还是有的话，那就证明没有断，如果折过来就没有了，那就证明断了啊。我们来试一下啊，现在折的比较用力了，哎，你看吧，这里还是有的，其他点，啊，也是有的。那就是说，通过折的方式来确定其他点都没有断啊，断的就是这一个点啊，这个是复位的。那么，一个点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进行飞线了哈。这边图纸也给大家看一下吧。刚才我们测量的呢，就是这个点啊，是主电源到基带电源的一个复位信号。然后其他的点呢，像蓝牙啊、NFC 啊、GPS 啊、触摸啊，都是没有断的。刚才测试，那么现在我们看这个点通哪边哈？哎，到这儿，这边呢它是跟基带电源通的。那我们接下来就从这个地方拉一根线，直接拉到这里就可以了，相当于跳过了这个中层，直接与上层来进行连接。啊，这边呢是通过这里经过一个电阻连到主电源的。那我们的方案呢，就是线从这里绕到这儿上来，再绕到这外面点哈。由于外面这个点呢是地线，这里也是地线，这两条我们可以不要，直接用铝箔盖住它，让这个线从这里过来啊，这样的话就不会被挡住了。好，我们先把这个地线给它处理一下。好，差不多，我们刷一下干净。哎，看到吧，这样就有个槽子了啊，就不会凸起，是吧？合成的时候呢就不会挡住啊。好，我们先把这里给它焊好，放一点点焊油啊。
OK， 搞干净。好，上滤油。好，我们把这个线飞过来啊，先给线上点漆。OK， 这样就可以了，清干净。好，我们直接拿个夹具啊，中层夹具，然后呢给它夹上，看可不可以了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就合成。好，开机了啊，我们看一下。哎，看到没有，未安装 SIM 卡啊，那就证明已经有基带了。我们进来看一下这个密码，这肯定有了啊。啊，调制解调剂固件已经有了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合成合过去。然后它这个屏也是要换的。然后呢，我们也同样给大家展示一下，像这个屏如何去切，如何去贴合，好吧？我们先把这个刚才接地的挖掉那个点，这个也不要了啊，免得到时候高一点比较麻烦。好 ，OK， 然后刷干净。锡的话呢，我们不用换哈，这个分下来它每个点大小都非常的均匀，你去换的话还没有这个原厂的好。所以很多人问我怎么每次不直锡，这个不需要去直锡，好吧？这样子呢会更稳定一些。清干净。好，然后我们再放点新鲜的焊油，合成就 OK 了。好，等待两分钟左右啊，稍微压一下。好，差不多啊。由于外屏碎得比较厉害，为了防止在拆支架的时候带出玻璃碎片误伤内屏，先用切割机将其分离，再用塑料薄片将底部排线的胶分离，用剪钳将顶部的支架剪断。从侧边滴入一些酒精啊，能更好的分解内部的胶。借助薄刀片划开后啊，将支架分离。将屏幕用真空机吸附，借助钢丝向内切割，分离内外屏。清理完表面的胶后，发现内屏有扎伤。可以涂一些修复液啊，来减少一部分的痕迹。放上玻璃盖板后，用贴合机贴合固定。最后再放入除泡机进行除泡。五分钟后啊，一块后压屏就可以出炉了。装机测试。216556。好，我们来测一下啊，我面容没有扣啊，刚刚压完屏，那个面容还没有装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其他的啊，基带 OK，WiFi OK， 哦，那其他的功能，照相啊 OK 啊 OK， 然后呢声音啊 OK。好了，那基本上的功能也都 OK 了，然后再把它搭回去就好了。那喜欢我的小伙伴呢，可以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